不惊。他半年再用当行，几多不如何伊啊来一路命死，送伊过怀到人生。公孙先生，迄个犯人相面，小空经啊，气灵出国破死哦。自始之时，脚加用，请听啥人来紧的下情，少人来紧啊情啊。公孙先生，你的意思是？大人，小人是讲，互伊过怀到阴司地府，并无叫大人你将伊处死啊。若是互伊过怀，到松露殿验王爷的面头前，就毋惊伊过怀毋将实招来啊。哦，哈哈哈！老夫明白了。你嘛，你嘛。小怪，真奇怪呢！皇宫内面啊，也有这个代志这么大条通发生。是啊，听讲啊，迄李娘娘啊，参只捡官人啊，这英魂啊显现呢。嘿，伊去告状啊，作为咱咧包大人啊，即马咧平反这个皇宫的重案呢。就是安尼，包大人实在是有影厉害啦。较早是办过真济无头公案了。是啊。哇，一寡迄个鬼魂啊，迄机关拢特别甲包大人哦，有特别个安尼先伫咧头见啦。比如讲是含冤受屈啦、青少死啦、冤枉死的啦，拢会晓来找一个包大人哦，要安尼去甲伊控告啦。无论讲什物较困难办的案件，当着包大人哦，一声就好势，凶手拢抓的。是啊，这啊，这叫做善恶啊，教条终有报啦，若是讲无报啊，迄是一子袂够啦。搁再讲这人命案呢，这人鬼魂啊，拢嘛爱找这个冤仇人的。鬼魂吼，嘿，真正。你讲到鬼魂，我才去想着，这几工啊吼，自从过怀关伫咧内面了后，我感觉讲这监牢内面哦，安尼阴风凛凛啦，不管是哦，总拢就要起甲恁困去啊。我感觉口主吼是冤枉死的，阴魂不散，来这要找过怀算数了。真有可能哦。这口主是活去互拍死的。我看这啊，因论可能是来找伊算数哦。会吼。乖，你是什么怪风？电我死去啊！我会惊阴魂来无？哎呀，你咧惊啥？冤有头罪有主啦。这阴魂是要找伊冤仇人报仇呢，也毋是要找你啊。你无听人你讲啊？平生也无做亏心事啊，半夜你毋惊鬼敲门啊？搁再讲，你若讲真正有做歹代志啊，就算讲你伫个汤边啊，照常甲你寻出来啦。免惊，免惊。刚才我就是半路一惊起来，无悔，我惊，咱来减悔好无？好啦，无你先去点。我啦，我其实唔敢，咱都做伙来啦。好啦，无再讲。乖乖。
什么呀？什么呀？是我啦，郭豆豆。你到底什么啦？你什么啦？豆豆，我是甲赶啊。你来这是要创啥？豆豆啊，这是吼小的吼，要放敬豆豆的啦。多谢哦。袂啦，这吼，这是指定金丹哦。豆豆，你若甲接落吼，你的伤痕随时就好。来，我用你只。多谢。免谢谢啦，只要吼豆豆你若莫甲我放袂记去，连讲你若倒去太阳的身躯边吼，站太阳面头前，替我讲几句啊好话，啊提拔小的，安尼我就感激不尽啊啦。这无问题。也毋过我惊的，我是袂当倒转去咯。豆豆，啊你是受冤枉的，要来讲袂当转去咧。你是袂当是我拜托，甲我送一张被到后宫互老太爷咧。送被互太阳，是啊。啊我是要安怎去见太阳？你后宫敢拢无朋友，遐只亲戚伫遐做代志？有啊，我有一个阿姑伫咧宫内咧做太监呢。哦，遐若敢安尼洗下，就真好咯。也毋过吼，阮阿姑吼讲太阳即几工拢破病呢。太阳破病？是啊，太阳病吼，连医院嘛无法度医呢。啊吼嘛到暗时吼，病来发起来，就敢若起痟共款，乌白叫乌白化呢。伊咧叫，也无伊叫什么化这化啥样咧？化鬼啊！伊吼，伊搁口口声声讲鬼哦鬼哦鬼哦，啊搁讲哦，小主莫来惹我，莫来惹我，莫来惹我，安尼咧。豆豆啊，啊无吼，小的吼先过摕啦，啊红款就歹势，啊无你豆豆啉啦吼，我先来。多谢哦，多谢。我无害死你死啊！你要啊！你要啊！
应该将你下油鼎。哎呦，将丁嫂推下油鼎。万岁！万岁！天主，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大乖怀。乖怀，你才勇敢，也甲以老太后，用魔用比毛换太子，陷害李太后，火烧平民中，行尸求助，以毒未救，将身交。你的心肝太浓
流流明明啊，叫我做啊。为恁落笔传尊啊！喂，我勇敢面对啊，想念你，因是的父啊，最啊难是啊，我的啊啦。小兄弟啊！来呀，太红，小人万交。哎呀，化掉。是。一切娘娘之事，我是小小无比，那就方便享受的。贵妃，你总也招供了。来人啊！在。定会伺候。是。秦香莲，原来是小主，唔就是你假？你即摆知影已经收班了。哈？这不是阴死地个？哈哈哈哈哈哈！贵，你还讲什么话通讲？原来是我中计咯！哼，你的口径已经在我的手中了。哈！哈哈哈！